大家好，我是三喵啊。这个我就不说携什么上岗了，反正人还在普吉岛啊，对吧？那个有人说我这度假摸鱼，对，那个但是摸鱼的时候又何尝不在工作呢？对不对？然后也在录节目啊。然后有一些节目，比如说这个乌克兰俄罗斯战争的这些，肯定是要录的嘛。然后 Sophia 说，三喵，你讲一讲学英语这事儿，这事儿我一直不敢忘。那么今儿，咱们来更一期讲英语这个节目，讲什么呢？这个没有小白板啊，就不太讲那些逻辑性非常强的节目，讲一个话题。这个托福考试改革了，那么2023年的7月26日，改革之后的考试要上线。那么它改革的内容主要就是针对托福的这个独立写作，也就是写作文这个环节。过去呢是给你一个题目，对吧？我经常提到的，你比如说吧，那个。政府在经济危机的时候，那个医疗、教育或失业救济应该在哪个方面减少开支，对吧？那让你去给你半个小时时间，洋洋洒洒写出来一篇文章，这是过去的这个托福独立写作。那现在改了，改的看起来变成简单了。比如说这个 Tom and Jerry，对吧？那个我随便找两个名字，Tom and Jerry 在辩论啊，这个。有一个说，这个应该花更多的精力在这个环保上，然后他给出了一个理由。另外一个呢，政府应该花更多的精力在这个发展经济上，然后给出了一个理由。然后他现在问你，你觉得谁的理由更合理？请写出你的一个理由。当然，你的理由不应该只是去重复 Tom 或者 Jerry 的理由，你应该。那比如说，我觉得那个政府应该这个发展经济。那 Jerry 给出的理由是经济发展好了之后，这个。人们才能生活得更好。但是你比如说，你要提出一个别的理由，你比如说，你可以说这个经济发展这件事情本身啊，这个才是政府的税收的这个来源，对吧？你环保所有的这些东西都是政府的税收啊，等等这些东西，你要提出一个跟 Jerry 不一样的理由，但是你同样去支持 Jerry 的观点。那么有人说这个托福考试作文变简单了，三喵你怎么看？我觉得是。从某种意义上讲，托福考试的命题机构，我觉得可能是对很多的学生大概是弃疗了吧，对吧？当然，换个角度来讲啊，就是本来这个它的设计初衷就是一门语言考试嘛，对不对？那个我要求你这个写的这个妙笔生花，所谓的文思如尿崩，水与我争锋这件事情啊，那可能对于一个语言考试来说，要求多了，咱降低点要求，好吧？就是至少课堂讨论一个话题的时候，您能听得懂，并且您能够主动的 participate，您能够主动的参与讨论，哎呦哎呦，这样就功德无量了。如果您能够在课堂讨论当中啊，能够主动的参与讨论，并且给出一些，我就不说什么 insightful 这种有洞察力的观点，给出一些让人觉得可以接受的观点的话，那您这个。写出一篇 paper 出来啊，写出一篇小小的 paper 出来，这个大概率还是可以的。那 ETS 其实是这样的一个思路啊。那为什么它并不变得更简单？你从这个整个设计的逻辑跟托福考试的这个程序来看啊，考试成绩有效期2年，也就意味着2年之内的任何两次考试的成绩都是可比较的 comparable。7月26日的考试。和今年4月份的考试都是可以比较成绩的，也就意味着，不管4月份的考试作文出的你觉得多变态，那么7月26号的考试作文出的有多么的简单，这本质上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顺便说一下，过去的这个考试是给你30分钟时间，现在只给你10分钟的时间哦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那个什么，法语里面叫 bon mot，对吧？就是你这个非常非常能够好的，就是妙语连珠，然后不打草稿的。能写出一些东西来，当然你写出来的东西也得是 articulate，你也是有理有据，你不能就是写出来一段我就编故事啊，My friend Lily 啊，for example，然后整个写出一篇那种评委都能看得出来这是假的这种东西，这个是绝对不可以的。这就是整个的作文改革，为什么要改成这样呢？对吧？这个我说过，可能是对于很多很多的学生弃疗了，因为过去那样的考试啊。这个要写出个300-400字左右的文章，哎呀，很多的学生其实托福考试啊，它本质上是一种能力考试，它不是那种知识点考试，它不是说这个锄禾日当午，下一句是啥呀？你不知道，那你就
通过不了这个考试。托福是一种能力考试，你有没有逻辑思维的能力，你有没有批判性思维的能力，你有没有基本的人的常识，人的共情能力，对不对？我之前我说过，我教过一些学生啊，对吧，可能也不完全是他们的错啊，他们呢可能他们的老师就是这么教他们的吧，教的一些东西让我觉得挺叹为观止的，对不对？那这种情况下你也没有逻辑能力，你也没有比如说跟人的共情能力，比如说我妈妈说了，那个坐飞机这个经济舱的都不是好人，对吧？那个我老师说了，那个如果遇到不会写的题目，你就用所谓的 my grandpa 大法，就直接就是说 my grandpa once said 什么什么，然后洋洋洒洒说一大堆。所以这些我只能说，哦 amazing， 对不对？就是这样的一些东西吧。对，那如果啊，这个我之前说过一句话，如果教育培训这种歪门邪道的这种东西 ，so called 的名师这些歪门邪道，它真的管用的话，你就不能解释为什么中国的托福考试，他的学生的平均分这么多年一直就没有涨过，因为你参加考试的学生大概率都是要经过培训的嘛，对吧？所以这些东西到底有没有用，我只能说，对吧？你懂的，您自己去判断。那么我接着说完，那么这种情况下，你知道就是。学生写的也痛苦，对吧？在那个考场上编故事，凑字数，什么什么写模板，你知道评委看的有多痛苦吧？对吧？我自己改作文，对吧？然后改作文改的那个，改到最后我就这样了，你知道吧？就神志颤抖。我不戴眼镜，对，这一点我还是比赛艇队长跟谢成慧要不知道高到哪里去了，不戴眼镜，但是就想去。神志颤抖，你们写成这么渣的，给我留下来啊！就是这个样子，对吧？啊，评委看着也痛苦。我就问那些学生，我说：“你知不知道，对吧？评委一天改多少作文？啊，改这作文什么样的心态，对吧 ？Boring, tired, 对吧？那个有人说，托福考试是不是这个机器批改？它还是要有人筛选的这一关啊，对不对？”那看这些作文真的是 boring, tired, ready to be angry for every minor fault, 真的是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那何苦呢？您也受折磨，评委也受折磨，对不对？相看两厌，那不如把这个作文改了。我没必要看那么长了，我看一个短的。就我过去在给很多很多的学生改作文的时候，他的第二段我一般都不看，就是很多学生的作文我是没有必要看第二段的，你第一段写成什么样子你大概知道你写的什么什么样了，对不对？你这第二段无非就是一二三四二二三四换个姿势再来一次，对不对？你这开头段啊，你想想这个评委一看你这开头段写的啊 ,Nowadays with the development of technology, there is a hot debate on the problem about, you name it, 对吧？然后 however, after,Deep consideration, I firmly believe that, 肯德基里面的麦当劳好吃啊，对吧？这就是一个模板。你这写成这个样子能考出好成绩，见鬼了！你写成这个样子，评委啊真的也挺痛苦。所以说，用一种别的办法，什么呢？就是我讲过，我如果看你的一个主体段就能看出你的水平来，我干嘛要看你那些废话呢？我觉得托福考试啊，就有的名师会说啊，就是这个当然这个很多名师会说，这个托福考试他现在改的简单也好或者不简单也好，最终都是帮我的课吧，对不对？这个我来教你去怎么样把这个托福考试给弄好。但是我想说的是，就是大家真的看废话看烦了，你知道吗？看套话看烦了，对吧？你就不能把你的这个观点有效的正确的给表达出来吗？对不对？然后你用了那么一大堆的这种套话，你蒙谁呢？对不对？用了一大堆遮掩的东西去假装自己有这种能力，而终于自己是没这个能力的。我觉得这个从今往后可能评委要被解脱的其实也不少，可能这就是一个好事吧。当然有人会吐槽说，这个考试时间缩短了，对吧？过去是四个多小时啊，现在是两个半小时，考试时间缩短了，为什么这个考试还那么贵呢？不公平！这个 ETS 这个把钱给降上哦，这个钱这事儿这就不是我要讨论的事情了。但是真的从评委的角度来讲吧，这个说实话，绝大多数的作文写的都挺烂。
我是以这个30分为满分， 25 分以下的作文在我看来写的就是挺烂，我会直接给个0分，对吧？原因我也讲过啊，现在越来越卷嘛，出国的这些孩子真的是越来越卷的情况下，你考一个100分你才能勉强拿出这个托福成绩，那你这种情况下你考一个这个25分以下的作文其实是不太够的，对吧？那其实这些作文本质上也是有很多很多问题，而很多很多的作文都是17、8分左右，那这个问题很大了，对不对？那与其这样子您重复一遍这种错误，您就不如一段里面让我就看清楚您这是什么样的，对吧？所以今儿这个话题咱们就聊这么多啊。其实您要说我聊这个也不是站在这个学生的角度来讲，就是假如说我站在一个改作文改了很多的这个角度来讲的话，对吧？然后的确会有那么一点点的怨念，然后就胡乱了做的这么一期节目。行了，那么咱们今儿啊这个话题就聊这么多，您就当我是瞎说啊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，点亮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